哎呀，大哥来了。哎，这不是那个？没有，我表弟他开学了，我把他车开过来保养一下。哦，那有约吧？约了，他跟你们那个什么饼饼约过了。哦，好好好。对了，他有电的轮胎，记得帮他换一下。哦，行。哦，有点痛。我操！你在偷窥我？哇，平常才这么多。OK。把头都拿进来。哎呀，特别好啊！